不是我说你，你是不是傻呀？说什么话都当真，还说要跟我算了，让我跟那个疯子去成亲。我成亲你就高兴了？哎呀，别说了。你是觉得我没有本事，还是说需要一个女人来保护我啊？不是的。我看你啊，就是皮痒了，是不是最近对你太好了，没有收拾你啊？我都说了对不起，别生气了。把头抬起来。那你捏吧。压轴戏才是最美的开始，遇见了你在路口，不担心向左向右的曲折多安稳，只是往往最后的都是最好的，遇见了你才是最美的开始。干嘛？我的簪子给我的。这是我母亲的遗物，除了你我不想给其他任何人。帮我戴上。多年来你一直保持最暖的心，还好遇见了你才觉得自己一直等待，一切都值得。你到现在还没叫过我，最佳一等。行，秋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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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行了吧？这还差不多。亚洲戏才是最美的开始。既然跟了我，你就是我的人了，我不许你拿自己的命冒险，听懂了吗？我们在一起吧。秋池，秋池，没事，你别动，别动。